在大公司干了几年卷不动了，我就去了个创业公司。上班以后就发现这个公司除了我全是老板的亲戚，老板说把我当家里人就是实话，因为其他人不用当就是，他们还嫌另建群麻烦，直接把我拉到了他们的家庭群，群名改成了相亲相爱一家人和孟川。整个公司都不用按资排辈，就是按辈排辈。公司吵架十分混乱，怎么跟我说话？你是不是不把我这个王总当二舅？我寻思这种破公司也没有上升空间嘛，就摆烂。老板还安慰我说，虽然我们是家族企业，但也不是认人为亲的，或者你要是真不放心，你娶了我四姨吧。我这小白脸当时就红了，不过我还是拒绝了，这又不是职场，四姨夫干好了也不能生三姨夫。我去那个公司第一次团建，就是给老板他爸过生日，我一分钱还没挣呢，先随了200，但人家还挺体贴，知道我没钱，说从工资里边直接扣。老板招我这么个员工，真的是给家人们谋福利了。而且我们公司的会计是老板的老婆，所以老板完全没法藏私房钱。我说老板，我想涨工资涨1000块钱。老板说行，给你涨1500，但是你要返我500。我说那你录音，要不然我没法给我媳妇解释。然后你录的时候就说我返了你1000。